我不这样做，他就不会知道你是我的女人。那你就不怕他告诉你老婆？你就不怕你老婆像对付苏珊珊一样的对付我？我怕谁呀？我不怕穆振飞，我更不会怕你那个初恋男朋友。如果你们再敢见面的话，我会让你们都不好过。振飞，实习的事情好好考虑一下吧。行了，姐夫。 你费尽心思的想让我回去，可是我回去之后，我站在哪一边？我是站在我爸这一边，还是你那边？你姓穆，当然是站在你爸那边了。你还真不把我放在眼里。我可不可以跟他去说一句话？随便。谢谢。我想求你一件事。 莫先生，童小姐回来了。今天晚上你就不用过来了，回你自己房里吧。对不起，这种错误我不会再犯第二次了。这样的蠢事，我也不打算跟你处理第二次。为什么？ 什么？为什么？如果我知道他是你小舅子，我就会离他远远的。你可以告诉我，为什么要有这种办法？我不这样做，他就不会知道你是我的女人。那你就不怕他告诉你老婆？你就不怕你老婆像对付苏珊珊一样的对付我？我怕谁呀？我不怕穆振飞，我更不会怕你那个初恋男朋友。如果你们再敢见面的话，我会让你们都不好过。 明天我就搬走，要么跟我离婚，要么我们就痛苦一辈子。莫少奇，让我好过，我也不让你好过的。姐，这个男人不爱你，你不会幸福，非得让他爱上我。 如果我不曾真正拥有过，为什么会害怕失去？
你要出去啊？我要去上海谈个合约。那我今天可以去上班了。我下午就回来。哦，那我今天不去上班了。下班以后，给我马上回家。好的。好好保护可爱，嗯。好的。 月莹啊，你回到公司了吗？还没有呢，你刚出院就去公司了呀？没事，那我不回公司了，我先去工地看一下。好，晚一点工地见，拜拜。